各位教友，大家早安，大家好。今日是106年11月22日，用丰隆联合军队所主办的2017年度北海冬季海上竞赛，继续来进行咱公粉机的赛程。咱感谢各位伊的赛脚运动好朋友，准时来收看现场转播。咱一开始就先来报告咱本馆的基本资料甲天气。咱船合顺轮以及大新轮，昨下暗11点30分由东六以及东19号码头来出发。咱经过7点钟的航行，咱到现在6点30分来到咱的目的地。本馆风角地经纬度东经是122度19分，北纬是25度45分。空中距离到基隆港大约是90公里左右。来，咱下面再来报告咱本馆风角地的天气。咱今仔风角地天气咱甲拄仔去下阵毛毛细雨不过咱即摆天面已经加足清啊虽然乌云有较高但是咱了后光线虽然咱太阳公无露脸但是了后射出光线所以咱今仔日气候是阴天阴天，风向风向是北风风向是北风，风力5至6级，风力5至6级，雨影也是不止粗大影。能见度虽然乌云有较高，但是咱光线袂歹差不多12公里左右。风角地现在气温是20度，海水温度是24度，这是咱现在风角地的天气。咱来看风向图。东南西北，今仔是北风，风力5至6级，咱台湾这个位置，所以咱比赛甲要规范，是顺风减少我侧风，空中距离到基隆港大约是90公里距离无介远。今仔风角地是透北风。因为风势的关系咱比赛甲若无注意会飞伫后山过。不过咱今仔风力无大，是5至6级，所以只要咱比赛甲方向看好清，沿路明，中途莫有气流的变化，应该拢会当真早就平安的规范。今仔是北风，北风风力。何理事长，各分会会长。各位教友，大家早安，大家好。阮是永丰龙海上联合军队，今日放106年11月22日，冬季北海海上竞赛一礼拜2关赛，今日公分第2关，各分别有资格赛比赛。阮今日放甲的经纬度是东经122度19分，北纬是25度45分，空中距离到基隆火车站是90公里，加顶关加30公里。现在来看大新轮的卫星定位，现在准的位置。来，顶关这座数据是北纬，现在是25。顶关这数是北纬25度48分。安尼风角点是25度45分，个差小看现在是122度19分。你看这数，东经122度18分，安尼风角点是122度19分，个差小看。现在时间是7点5分。这是安尼风角点。7点15分至18分，会来到咱正佳风角点。好了，来下面的时间咱就先。教育上界关心的当地风角的验风条所到过程，先各位教友来欣赏来了解。咱等一下，交去进去现场。教育上界关心当地风角的天气各位，太阳公有露脸太阳公有露脸。106年，方向是北风，方向是北风，风力5至6级，风力5至6级，影大影，影大影。甲咱的风条号码，以后是阴天
详细看好清楚。能见度12公里，能见度12公里，空气温度是20度，空气温度是20度，海水温度是24度，海水温度24度吼。祝各位加油，大家拢安打，谢谢。好，非常感谢总指挥的开场介绍现在呢，我们放歌点这边太阳公公有稍微的探头，但是呢，目前云层还是看起来稀稀松松，但是还是可以透过云层照射过来待会呢现在镜头看到这一片云会比较亮一点比较稀疏我们放个点，我们船的正上方目前呢云有比较少亮度也非常的亮那也期待等一下7点半放歌我们船后边的云层不要一直追赶着我们也期待今天呢2艘船所有的雨赛的各位都可以顺利的来释放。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在甲板上检验各分会的封条的画面，先来播放给各位歌友欣赏。待会呢播放完，我们再来进入我们放歌的现场。808，好完整那么我们工程师忙碌的空档，我们再来报告一下本关的放歌经纬度以及天气的状况本关的经纬度是北纬25度45分，东经是122度19分。那放歌点这边的气候呢是阴天，风向是北风，风力5到6级，风浪是大浪，能见度12公里。放歌点的气温呢是20度，海水的温度是24度以上是本关的基本资料及气候状况。我们来看最后一条的号码。各位加油，大家早安，大家好。我是永和海上的，现在放100口人的这个我海上正常这摆完全在高分比赛，公平就计算比赛，这个叫公平，刚刚的方面，对，车道所以这个我们来先看好。来看第一条。新好尾海上入门条，请新好尾海上的隔壁来详细看好。593。来，新好尾海上第一开朗第一条条947 322 947 322，风调完整。那第二条947 323。来看第二条的号码。947 323，风调完整。592。新好尾海上第二开朗第一条947 318 947 318，风调完整。咱来看第三条的号码。来第二条947 319 947 319，风调完整。完整来第三条947 320，咱来请947 320，风调完整。先来详细看恁的甲咱的风调号码。第四条947 321，看第一条947 321，风调完整。017。来，新好尾海上第三开朗第一条947 314 947 314，风调完整。来，第二条947 315 947 315，风调完整。第二条。第三条947 316 947 316，风调完整。927，完整第四条947 317 947 317，风调完整。第一条的风调号码。嘉南海上入门条，请嘉南海上的隔壁台详细看好。嘉南海上第一条928，完整946 887 946 887，风调完整。第二条946 886 来看第二条946
886，空调完整。920，来，第3条，946 885，946 885，空调完整。来，第4条，946 884，946 884，空调完整。空调号码，请每一个教友，全社会入门条，请全社会教育大详细看好。第1条，018，全社会第1条363， 016 870。016 870，空调完整。请每一个教友吼，报上题吼，这后第2条，016 869，016 869，空调完整。来，全社会第2卡第1条，016 868。016 868，空调完整。018，第2条，016 867。016 867，空调完整。这嘛有教育签名吼，拢完整啦吼。来，破处性格入空调，请破处性格的教育大详细看好。咱来看第2卡人，破处性格第2条，018 717， 018 717，空调完整。018，第2条，018 718，签名吼。018 718，空调完整。来，土库海上入门条，请土库海上的教育大详细看好。来，土库海上第1条，012 817， 012 817，空调完整。来，第2条，012 818，签名吼。012 818，空调完整。来，原来海上入门条，请原来海上的教育详细看好。联合会教友，真个详细看咱甲咱的。原来海上第卡人第2条咱来看详细，010咱来看第1条875，010 875，空调完整。第2条，010 876 010 876，空调完整。原来海上第2卡人第2条，010 873 010 873，空调完整。686，第2条，010 874 010 874，空调完整。来，新国性入门条，请新国性的教育大详细看好。来，新国性第2条，001 460 001 460，空调完整。来，第2条，001 461 001 461，空调完整。来，新台湾入门条，请新台湾的教育详细看好。新台湾第2条，003 948 003 948，空调完整。来，第2条，003 949 003 949，空调完整。第1条空调号码。来，民用第1位入门条，请民用第1位教育详细看好。这是一个空教人员阿成。完整哦。来，民用第1卡人第2条，946 986 946 986，空调完整。1条号码。第2条，946 985 946 985，空调完整。第3条，946 984 946 984，空调完整。第4条，946 983 946 983，空调完整。来，民用第1位第2卡人第1条，946 987 946 987，空调完整。第2条，946 988 946 988，空调完整。268，完整哦。来，第3条，946 989
946 989，空调完整。269，第四条946 99控，946 99控，空调完整。来，新顺昌就空调，请新顺昌的感觉详细看好。这新顺昌教人员，啊对。227控。那新顺昌第一口人第一条空调。控145，完整哦。541，控145，541，空调完整。那第二条空调，控145，542，控145，542，空调完整。我第一条。第三条空调，控186，控145，543，控145，543，空调完整。第四条空调，控145，544，控145，544，空调完整。那新顺昌第二卡人第一条空调，控145，545，控145，545，空调完整。那第二条空调，控145，546，控145，546，空调完整。第三条空调，控145，547，控145，547，空调完整。183。第四条空调，控145，548，控145，548，空调完整。那中午指挥验空调，请中午指挥等下来详细看好。那中午指挥第一条空调，控11，545，控11，545，空调完整。186，好完整哦。那第二条空调，控11，544，控11，544，空调完整。第一条空调号码。那新丰验空调，请新丰的等下来详细看好。新丰第一条空调，控4，386，控4，386，空调完整。那第二条空调，控4，387，控4，387，空调完整。第三条空调，控4，388，控4，388，空调完整。那第四条空调，控4，389，控4，389，空调完整。来中部性甲验空调，请中部性甲的等下来详细看好。中部性甲第一条空调，控11，412，控11，412，空调完整。来第二条空调，控11，413，控11，413，空调完整。好来哈，这是咱准。第三条空调，控11，414，控11，414，空调完整。咱即摆先来介绍哈，咱第四条空调，控11，415，控11，415，空调完整。哦，这个是咱台中中山路。启动海上验空调，请启动海上今日详细看好。哦，后壁位是咱。启动海上第一条空调，控11，942，控11，942，空调完整。第二条条，控11，943，控11，943，空调完整。以上是用各方面各样的空调合备检查完整完毕，多谢咱领事，感谢香港人民大家辛苦。我7点广告准时上岗，7点广告准时上岗，谢谢。以上呢，我们在甲板上检验各分会的封条哈，基本上都是封条完整，那号码也是相当的清楚。风格人员赶快来完成咱风格前的准备事项。咱嘛是来介绍咱回林拍照亚军人员。来，第一位是咱总会陈柏宪，第二位也是咱总会阿中。今仔风影也真粗咱放甲的时阵一定要注意安全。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大新轮目前的卫星定位的位置。大概的设置是1礼拜
必须要2关密集的比赛。大新闻的卫星因为现在准的位置。尽管这说是北纬25度45分，安尼风角点是25度45分，真正确吼。所以困难度难免会较悬。来，下开始说东经122度18分，安尼风角点是122度19分，我小可点啊，已经拢体会出管理的美感。这是风角点，现在咱准的位置。创造出一套必须的管理。个现在拢经验拢真老道。拢是行家中的行家，完成拢做定位拢完成风格一个事项所以若要争取好成绩只有靠经验的累积以及管理技术。头一个是安尼，新春枪所以咱入选。赛前的详细细第二位的是安尼，闽雄第一机会阿成啊，第三位是安尼，军队阿嘉，这倒手表的时阵风格人员。摩拳擦掌不管是用交警来练波起手，还是用起手来练波交警，也是好鸟不必多操练轻松时骨力硬战术要来挑战咱北海单轨关歹过嘛爱关来过赛场虽然咱单轨风势是顺风飞较济但是咱气候随时在变，所以咱每只参赛甲爱随时来适应咱变化多端的天气才有法度来过关斩将。咱去后关就要开始来上战场看各位参赛者继续将比赛甲积极的来做魔鬼训练要将潜能来激发出来准备要来一决雌雄即摆不管对手偌强，竞争偌激烈过去成绩如何每一个参赛者拢充满信心，抱着无限的期待要来得到最后的胜利。祝福咱各位加油本季会当来如愿以偿。现在咱天气咱太阳公露脸，咱的乌云渐渐伫开所以咱的即摆风角地能见度佮比较拄佮较好。这边风角人员拢照定位完成风角前的事项头一位是安尼军队阿婆第二位是安尼军队。然后这驾驶兵的时阵，风角人员，咱离风角时间还佫有6分外钟咱嘛是那目前我们大新闻目前的人员呢，都已经全部的就定位有一天今天的超人伫深山拉来伫西身躯，应该是2艘船。有一只高山真白目。各位都会来做一个示范。伫树顶伫偷看超人洗身躯，结果这只高山那现在镜头看到了后就一直笑，笑到对树仔顶抱咧到树仔骹。各位教友恁敢毋知影为虾米？答案是原来伊说咱人的尾溜。咱会生伫头前，而且佫遐认底。咱北海咱的天气变化非常的大咱家拄还未转播进前下着毛毛细雨不过咱要转播进前天面来变好结果咱开始转播咱太阳公露脸即摆咱的天气比较拄佫较好虽然咱即摆太阳公佫乌云早咧但是咱的光线能见度拢保持了非常的好咱离风角时间佫有5分钟咱赛甲正常一开咧进行而且每季的比赛拢必须经过激烈的龙争虎斗才会当来得到咱最后的胜利。所以各位教友拢会以各季比赛经验累积来研究一套完美的秘籍来应付咱每季无同款的气候甲风势。咱古早人讲作战有孙子兵法咱武侠小说有葵花宝典不过咱赛甲经常的秘籍
若公破是达无3点钱，所以安尼长胜金拢将安尼秘籍列为咱赛鸽正常的最高机密拢甲藏伫保险箱仔内。就一个甲友连战连败，为着要追求好成绩想尽办法世界去探听迄个抢号的秘籍。有一开伊的比赛甲煞长规煞伊袂好，伊就将单兵探听来食103粒，西兵探听来食105粒，来伊即个长规甲。经过2工，因一个好朋友就问讲，你拢秘密去迄个先角的步数来加持，这长规比赛甲应该医好伊真无咱回答讲好得好就放尿生生，已经拢好势啊。所以因朋友就甲讲毋通看人食猪肝安尼切，要学就学几套的若无到尾变做四不像得不偿失。咱离放到时间还阁有3分钟，咱天气共款保持了真好虽然即摆太阳公公乌云早咧但是咱天气共款咱的海面上咱的能见度共款非常的好。咱赛较正常会当来夺标除了3分的先天条件以外搁有后天的7分拍拼才会当来有所成就。所以大家比赛前拢将比赛甲来做详细的训练，目的就是要伫比赛当中会当来得到好成绩。咱希望各位嘉宾这回所付出的辛劳会当来有所回报。咱今仔风势是透北风，风力5至6级。咱比赛甲要规范是顺风超过小可侧风。咱空中距离到基隆港大约是90公里距离空中距离无介远咱每开每一个参赛者比赛前虽然拢信心十足但是伫竞争激烈的比赛中要赢到胜利，不但咱每只比赛甲是无同款的天气以外咱各位参赛者每一项细节拢要比别人较好才会当来超越形象咱就咱无同款的性格。咱离放甲时间还阁有1分钟咱放甲另外来1分啊！7点30分一到咱准时放甲。还有1分钟。那今天风向是北风距离是90公里。那因为不是东北风东北风是顺风，因为北风他们还是有一点点的侧风那途中他们应该要再做一个方向的调整，不然会飞往我们花东地区但是距离90公里不是很长，但是风力今天只有5、6级只有5、6级的情形呢那我们歌友呢如果可以在预定的时间内到我们的歌社上等待我们选手的归返。10秒，10秒，5、4、3、2、1、2、慢救！各位嘉宾，咱本馆的比赛甲现在拢上满活力，以最高的战斗力已经来陪出咱的放甲人。每只拢表现出咱英勇气概。咱今仔放甲地是靠北风，风力5至6级。
咱比赛甲要规范，是顺风，兼小可侧风。现在咱每只比赛甲拢精神抖擞，归心似箭，已经向咱西南边，是咱台湾的来前进，甲看起来拢无拍苦的现象，每只拢胸有成竹，已经了了着方向啊，已经拢无拍苦，咱先锋部队，一个拍出，一个放甲一了后，就直接向咱台湾的方向来前进，咱今仔放甲地天气也非常的好，所以咱只要中途，咱莫有天气的变化，方向看好清，见好明。应该咱比赛甲今仔真紧，咱平安来规范。咱每只比赛甲拢是咱各位本区的希望寄托，希望大家拢会当平安来规范。虽然空中距离无介远，但是嘛要赶紧来规范，来准备咱后一关的。资格赛，咱每只比赛到拢有各位教友教练甲唔惊好唔惊好境界，所以一个放甲了后，已经足紧足紧全部拢飞入咱放甲地。咱放甲地现在只有剩3两，已经咱各位放甲人员唔敢出咱个放甲人员甲压出来遮以外，已经差不多拢已经飞入咱个放甲地。咱放甲人员也继续咧冲浪咱北海单区海上竞赛咱各位参赛者要得到胜利比赛甲一定要随时来适应咱海上变化多端的天气。所以咱每关的比赛拢会带予咱各位教友无限的希望。咱现在咱放甲地只剩3两，咱放甲人员继续咧冲浪。咱放甲人绝对袂使有任何交接伫咱放甲人内底。所以咱每个放甲员拢真认真伫冲浪咱的比赛甲除了咱打压出来以外了后打伫甲咱压出来以外，差不多全部拢已经飞入咱放甲地。虽然咱本区参赛者大家拢是先班的角色拢有预想的实力。不过拢共款抱着有希望、无把握的心态来参赛所以咱本区的比赛过程一定会精彩万分咱就拭目以待。咱放甲人员继续咧冲浪咱的比赛甲也差不多拢飞入咱放甲地。各位教友，咱今仔日咱放甲地天气非常的好只有透北风5至6级的风力，所以咱一个放甲后咱比赛甲真紧的飞入咱放甲地。咱放甲人员继续咧冲浪咱剩的时间就来报送咱本区操忙的过程各位教友来欣赏来了解咱感谢大家收看咱后一关资格赛再见。今仔日106年10月7日星期5咱县警察局咱的金局长指示咱民警大队带领各分局咱苗栗分局德南分局、桃园分局、通霄分局大分局各派侦查队甲制服的警察出动大集结要来去咱这个山顶把这网铲除掉咱这组搁另外一位搁一组，所以咱金局长对咱这个网真注重
咱这庙的关系一个地形的关系啦，唔是讲做安怎就是地形网就是安尼好看好硬咱局长真注重这个网派咱这个行政大队寮区国分局侦查队甲警员拢一定爱出来今仔炸集结，咱这是一位，搁另外一位同款嘛，遮济人咱今仔出动100几个以上。咱即马要出发来去牛奶故乡由咱这个行政大队这个郑队长带队要出发来去这个牛奶故乡咱咧为毛埔这个去哩为毛埔这个去哩咱永隆团队驻点人员配合咱庙的行政大队去上山比这个产出了咱即马来到这个所在是牛奶故乡咱为毛埔这个去哩这叫做万里长城，号称万里长城咱永隆团队配合咱庙的行政大队即马出发来去甲取地哎。那你要上去吗？不要，走得动啊？走得动了。没有关系啊我要开车了。我要开车了。你是送我们啊？今仔106年10月7日星期5，咱来到这是国道1号123涵洞咱今仔永隆船队驻点人员配合咱庙的行政大队要起来这个山顶甲取地咱今仔100多人分几啊位分几啊位。走1分钟。今日106年10月7日星期5咱永隆团队配合咱庙的行政大队咱各分局拢有派侦查队出来这个3义山顶这3义山顶，要来甲迄网取缔掉好来，咱出发。没有往前走，可以往前走。来，快点忙啊！有忙。可以买一点，那边也有。可以买一点。忙啊哈！那边口料挺大的，人刚走掉。刚走啊。就刚走啊。还拜拜呢，还拜拜呢。还没走啊，人刚跳走。对。这一条蓝嘛，这个这个毒的，这个毒，在了，我看。忙啊哈！哎，对啊，大家行遐过啊？有啦，知影。
有看到，有看到。来放来。哦，无要紧，放来。咩啊？高条啊，剁用刀啊，这个先剁啊。这块很忙啊哈，忙啊哈。哦。诶，佮做这好推咧。该讲那样起码是做这样，我做这，你讲那推对啊？对啊，这隔壁嘛是安尼做。剁个断，剁个断。你看这树我拢甲错掉了，足恶质你看，规片树我拢错。诶，赢啊！爱食啥？赢啊！这款赢啊！猫头鹰那是啥？赢啊！爱救了，爱救了。是啊，赢啊！这介绍一下赢啊！诶，赢啊！攞木啦去撞啊！哎呦！大家知啊，撞嘅啦，這啲木奶奶我會插掉嘅。這是啊，我只隻好啊，這只，呢隻好啊。哦，迄樹我攏错错斷，幾片呢？這後邊嗰個嘛。有哦，這邊過個有。誒，這。大家。沒啦。啊，隻壞。哇呀，我嚟開啦，我嚟開冇。嗱，要俾佢俾你開出來啦。5號來，9度10位啦。哎，從這個爬上去。去看救得來不？我這有剪刀。買專業，我野鳥協不是野動保協會在，野鳥協會在呢度。但是我們沒有那個沒有，袋子啊。沒有，他們夾到我。來，我這有剪刀。好黑啦。要咁尖啊？沒人打尖啊，打起活動力也強啊，人家難找。唔好啦，喺啲買 Q 嘅，啊無喺啲買幾條？那邊。對啊。你冇推掉啊？救下來哈。贏啊！物件撿，快點忙啊哈！你看，這有個樹啊，撲掉，你看，這個忙啊你看。哦。哦，呢個新嘅哦，近黑新嘅。嗯。這新嘅哦。你講十字光啊，算細嘅。嘿，還使剁了，還使甲撲了。你看，這樹我攏記長，你看，幾片。這用電機啊？不出。哦。來，剁掉。你嗰條開咯。來，過燈啦。我靠！過燈。這有鐵線。白鐵線係啊。這個剁掉啦。啊，迄樓梯嘛個剁起來，樓梯哦。點啊？來，這對講機啊，第一個看者來，剁起來。啊，佢啥物貨？你買地方啊？卡我要按落。哦。你先出來者。摕個迄先關過來，關過來這邊啦。你莫攞迄邊落去，蠓啊倒安尼過。過來這邊嘿。啊，帶人。這個我幫你人啦。這啥？機啊？我搞到無。機啊？哦，對講機佫有分呢。我人伫這邊。嘿啦，有對講機啊。我搞多人伫這。來吼，32新雞蛋，你蠓啊起來吼。哦，大領無？哦，大領。為啥人家放人呢？
做来放啊。再去冲了。哦，有啊。这竹啊，你看规片拢错掉了。这竹啊，就安尼，无啊撼着了。剁掉，剁掉。哦，你看角啊，有厉害无？哦，用个大鸡竹啊呢。这个啊，我要撼着。到桥苗来的故乡，另外一条路哈。另外一边还有放下来的网子，我现在要到另外一边。鸽子的毛哈，都是满地都是鸽子的毛啊，这网子。这第二件，这网子已经放下来了哈。刚刚我们上来的时候被这个拖网哥的发现，啊，他把它放下来。那就网子在这个哈对面。哦，这个那边很粗哈，很粗的。102年9月2日，咱龙虎龙船队吼，配合咱苗栗刑警大队吼，2小队要起来这个北溪山顶吼，那个铲除这网啊吼，那个处地调明的。长途已经有派一批人起来巡啊吼，巡有网啊，咱今仔刑警大队吼，佮派人来支援，甲咱处理这网啊吼。好来，咱出发吼。这路无好行哦，大家较细意的吼，较细意。小心小心。哦，能不能给？这干草对吧？哦。细意，发现网啊哈，哦，
处理掉哈。来，快点忙啊！快点忙啊！来，哦，来，剁掉，这鱼哈。我也想剁掉了油了。这个3年哈，3年。现在106年9月27，咱来个滚水啊吼，山顶。发现有网啊吼，咱用个农船队吼，配合咱苗栗县警大队吼，2小队起来这个山顶吼，处地调吼，好来，咱出发吼。小心袂，细个吼，这无好爬吼。来，快点忙啊吼！我照对吧？吼！哦，规堆。啊，闭着。哦，规堆。哦。啊，要先拔落还是要先迄落？先救落，鸟啊先拔落好无？你要先拔鸟啊？嘿，鸟啊先拔。鸟啊扑啊！嘿，鸟啊先。OK 了，可以了。来 ，OK 了。这样打。来打架哦，我不要加。放下。来，哦，我快点忙啊哈！快点忙啊！这个喜欢。你这是叫修罗。有。忙啊！这要求塞。这个把它处理掉哈。那边还有。安尼几只？哦，就120只。哦，就120只。13啊？这12只。你要甲拖落来吼，拖落来互伊加，啊无你即摆若放落来规球。歹处理。哦，这4领。哦，嗰度有无？有啊，有领我哋。哦，这个好久啊吼。
今仔日106年11月70，咱交友通报吼，咱后人10万囝的希望之秋吼，讲有梦啊！咱永隆团队吼，自电训练，配合咱苗栗刑警大队吼，要上山起来甲处理掉，哦，来咱来出发吼。咱大家较集中的吼，较细腻的，因为这新的点吼。今仔日106年10月7日吼，星期5吼，咱关警察局咱的金局长吼，指示咱刑警大队吼，带领各分局吼，咱苗栗分局、德南分局、桃园分局、通霄分局、大分局哦，各派侦查。你小子是怎么想到在草原上办这喜宴的啊？王兄，我是用心想的，就好像是为我自己办的一样。周一至周五晚间7点，《解忧公主》，东风卫视。每一个人都有一段过程，但是这个过程你努力的走，你不一定知道这个过程做完了之后，凡努力的必有收获，其实并不一定。所以你必须努力的走，一直认真的做，但是终究有一天收获来了。是我的人生，这就是一段走不回去的旅程。